各位观众朋友您好，在今天给大家介绍一个米字，望风披靡的米。米三声米，摸鱼米三声米。米是耗费奢侈的意思。甲子兴书道术篇当中记载，废物过世谓之竭，反竭为米。意思是消费不超过适中的程度叫做竭，而竭的反面就是奢侈的米。所以米就是指过度的虚耗花费。米也是轻浮的意思。汉书《杜清传》当中有，天下莫不望风而靡，是说天下的人无不望着他的风采而轻浮。靡也是倒伏以及垂下的意思。左传庄公十年曹刿论战说当中记载，吾视其彻乱，望其奇靡，故逐之。意思是说，我看见他们的车机乱了，看见他们的旗子也倒了，所以才决定去追逐他们。靡靡一词有很多种的解释，不过最常用的是如《诗经·王风·蜀离》当中的“行迈靡靡，中心摇摇”。句中的靡靡是迟缓而无精打采的样子。又如《韩非子·食过》当中有，此诗言之所作，宇宙为靡靡之乐也。所以靡靡之乐就是淫荡不正的靡靡之音。披靡本来是指草木随风倒伏，但是也可以用于描述士兵的溃败，如望风披靡。与米字形似而读音相近的是右边这个靡字，国语注音摸夷靡，二声靡。靡是姓氏，又是烂的意思，所以很稠的粥以及像稠粥一样的食物都叫做靡，而靡烂则是毁伤溃坏的意思，但是也是指人的生活奢侈浪费。最后要提出来的是，靡靡读音非常相近，要特别注意，像望风披靡，生活糜烂，无论是读音以及是字形都不能够混淆的。今天节目就介绍到这儿了，非常谢谢您的收看，我们明天再会。